大家好啊，这个呢就是今天咱们碗的大汤啊，干汤分了半条鱼啊，虽然只是半条，也是巨入啊，非常的烫啊。就处理这半条鱼啊，我感觉比他搞那个渔网都累啊。你看一下，这是血肉模糊，它剁得稀巴烂。这个大鱼啊，油好厚。 吃啊吃啊吃啊！这个小家伙吃饱了。哎呀，刚刚这个家伙他把这个东西叼进去吃啊！我说我嫌脏啊，我又把它赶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就发现了，你看它叼进去的原因啊，因为这里有个家伙虎视眈眈。咱们家这个大毛子啊，非常的聪明。 心眼子比较多啊！今天这个鱼呢，我觉得是一鼓作气啊，直接把它都看出来啊！这个咱们家两个猫都吃饱了啊，这个上面还剩不少。然后呢，这个家伙可怜巴巴的望着，吃啊吃啊，没撵它没撵它，胆子太小了。反正呢，咱们家这种优渥的生活啊，真的是给咱们家招来了不少的猫过来。这个。 这个鱼呢要做2锅炕啊，然后煮的时候呢，咱们就做1锅煮。啊，里面太热了，受不了了啊！今天这个大西式的美食活动呢，完全就是机缘巧合促成的啊，咱们并没有开展这种活动的计划的。这咱们第1锅啊，看来是相当不错的啊。不过呢，散架了，当然这个散架呢不是咱们的烹饪造成的啊，就是这个切块的过程中就已经散了。 哎，最后一步啊，加水煮，这基本上就差不多上完工了。这一道菜搞完啊，咱们就已经精疲力竭了。也没精力做晚饭了啊，就给我妈蒸个饺子，然后我自己搞这个泡面吃。大功告成啊！从咱们剁鱼那一会儿开始算起啊，前后是历时80分钟的摸爬滚打。 除了碎了一点，是吧？这个成色还是相当不错的啊，也非常的入味了啊。你吃你就不吃？这个鱼是大吃啊，我感觉我妈也可以吃了。 啊，接着再吃面啊，这个面我感觉比康师傅统一那些啊，汤匙好像是还差一点，味道差一点。哎呀，今天这短短的80分钟啊，真的是太累了啊，而且呢，有点得不偿失，是吧？因为这个吃美食啊带来的这一点点享受，这一点点的幸福，是吧？ 他付出了巨大的代价啊！这种天气，我觉得呢，就窝在这个空调房里面，啥事不干是吧？哪怕是在饿肚子啊，它也是一种享受。它这种享受是吧，所带来的幸福感啊，完全是不亚于在那里吃美食的。